这个老漏水，就很久了，但是也有的时候吧，这个内档坏了，这没有不要修了，这不能修的。啊，我就是寻你挺专业的，来帮我看一眼。内档漏水，这个都不行。他要是不行的话，那我这个没问题，这个当然内档漏了，这个是大问题。今天你放它怎么有水了呢？我昨天怎么拧它都没水。这个是往外掰的。往外掰的啊？对，不是旋转的，不是旋转。我就旋转，我说它咋没反应呢？这个要换的，这个漏水这个问题是吧？不能修。它这个这是没法搞的，这个是。对，这个直接换新的。啊，你帮我看看这个洗衣机吧。洗衣机是响是吧？就最近吧，还差一点，就是已经很久了。它就一洗上衣服之后，它就咔呲咔呲，就像里边有什么东西。我刚来那阵儿，我女儿我找个人给我看里边，就像那个别针那个东西，卡的完了取出来了。但是过一阶段，它又咔呲咔呲咔呲那么响。它就咔呲咔呲响，就有的时候特别严重。然后那个这个东西租的时候，反正我也不懂，没管，都是女儿给我弄的。他就是也没讲，我用不长时间，他就开始出毛病。这个东西，我想那房东放这个东西肯定是不能搁好的，也不知道谁会弄的。洗的时候是吧？啊，就放了衣服以后转的时候，转着转着它就咔咔呲咔呲，就那种声音，就像那个什么东西掉里了，然后刮的。之前找过一个什么东西是吧？对，之前，然后他刮的严重的时候，我女儿就给我找来一个人来看，他那个把那里边拧开了，他说里边有一个像别针那个东西别针卡在里面，完了薅出来了，薅出来之后它就不响了，完了又隔很久它又响了，它又那样式的。漏水吗？不漏水吧？漏水还没有感觉漏水。然后最近我发现它那个又开始响了，就是响吧，就是时而重时而轻，然后就那个轴啊，就是我女儿来她都给弄一回了，就是那个她这个东西本身就用的不行了，东家也不管，她就像那个轴不行得换一次了。然后现在我听那个轴呢，好像有点这缺油，我也不怎么刺激那种刺激。你说的是底下这个离合器吗？电机那块儿？对，好像就是那个东西吧，就是那个轴转的。那换了多久啊？换了我来我现在3年多了嘛，3年多我来1年左右换的。所以说，我总看你微信，我看挺专业的，我说你来帮我看一眼，然后你帮我看一眼，我说心里话，要房东他肯定都不管，我也不愿给惹气，我找过他2回，他说我不管这个东西我都不管。他说交给你是好的。他说的，我交给你的时候，不管好赖能赚就是好的。然后呢，到你手你走了，哪怕你用坏了，你再给我弄一个能用的交给我就行。他就这样说的。但是这种机器正常这种使用电器的话，这自然损耗这个东西，对吧？又不是人为故意去弄坏的。我说的那个意思吧，他就是说不是说我不理性，我因为说我刚用，我还没咋用，你这东西就坏了，你肯定是个你要买个地摊货，你在这摆着干，你应付我，你要我看着不是赚，但是我一用它就不行。我是跟他犟这个扣，他什么也不承认，他没好意思，他间接的说你要租，反正我就这样，你要不租，那我也没办法。我说那你在赶我吗？他说的那我没有赶你，那我说我交给你的时候都是好的。我说女儿也没跟他讲，我这租的时候还不如这些东西我都不用了，我自己重买的。一想也是，这些事儿都说不清楚。现在这个声音是正常的。这个声音是正常的，是吧？对。还没有到你出去说的那个声音是吧？还没。然后吧，你要不拿点衣服来？有没有衣服啊？拿点衣服来试一下，增加一下它的重量。是吧？现在光有水没有重量。常常它还出现那种毛病，就是我要是东西我感觉是就是不太多，但是有的时候你就这么塞满了，就这个样式儿的。特别是我家孩子念高中老2回来的时候，他那个东西沉嘛厚，加上水以后重量特别重，他转着转着就是他就扭到一起了，他就不动了，不动了我必须得按暂停，然后把那衣服扣解开都撕开，然后再按他才走了。衣服偏到一边了。那是有点多了，还是算毛病？不是毛病啊。这个是正常的。以后我就要少放一点了。对，不能放太多。这种声音是正常的。这个声音是正常的，是吧？但是
就是其实以前我都录音了那个声音，然后现在好像要我删除了吧，它就咯吱咯吱的。我觉得这洗衣机的品牌咋样？这个一般好是谈不到，但是我说用的就是安全方面，你也是凑合用的话，安全没问题。3年2年的就是，它因为它这个卫生间就是丝干没有隔离，没有分离啊，有的时候这水什么的就直接在这里面哈。其实我跟你说，我在老家那边，我是东北人，我在老家住的时候，我就是在农村住的时候多，我就是那个不怎么用那个，就这个电器这个东西，不方便。我家城里有一个房子，但是我老公那工作他是公路嘛，来回调动，然后我就到农村去生活了好几年，就是临时租的房也是臭，我就不常弄这个东西，因为上水下水费劲。然后那个我就对他不咋太熟悉，有些东西也不知道是怎么弄。他那个房东老头来说，哎呀，我家这都是好的呀，我都弄的都是好的，你怎么说？都弄的都是好的。就那个东西，就来的时候就是那热水器，它就滴水，它就漏。那个漏水，这个不能修。它是整不了的，是吧？我跟你说，师傅，这个东西换起来是不最便宜的也得，就是能用住的。能用的话，500-600块钱。就是安全一点，有防电的那种。对。然后那个什么就是，你说的那是新的还是二手？新的。新的。对。你说我最低也得买那样式的，是不是？嗯。我关键有时候洗澡的时候我挺纠结，害怕，我怕漏电。它那个地方，它滴漏水。这个声音都是正常的。这个都正常是吧？对。你看这个东西，我发现就最近，放少的时候没有那种声音。衣物多了就不行是吧？啊。我就前一段我怀疑是不是里边那个东西又被刮碎乎了，它或者倒到那个缝里不起来，它就刮不到。有的时候就像那个上次。有没有出现过排水排不掉的？那没有。那应该没有。就是最开始的时候有过一次，它不转了吗？有哎。我不说我女儿给我找来人，来1年多的时候，然后弄好了，就把那个轴啊什么换了，离合嘛，你说10号对。不太懂。那个东西换了一次。把整个机器全部拆了，对吧？有没有？它就在底下边拆的。反正我也不太懂那方面手，就是下边拆的。然后之后吧，就没有发现别的，它就是嘎吱嘎吱响。响了之后，我女婿不找了一个人，他就是看到那里头，有一个就像那个咱们用的那个扇子那种，就是2头别的那种爪的那个东西。它不有弹性吗？然后我感觉它是弹起来的时候刮到它就咔吱吱咔吱吱就这种声音。然后有的时候那弹簧要别住了，它不直刮的时候，声音就特别小。就没了。没了，那人把那个东西，他搁底下拆没发现啥，然后他上面那个底儿那个东西拧开了，取出来，他看出来有这个东西，拿出来以后，好久也没有那种声音，完就最近嘛，就前那1个多月的时候，他又有这种声音了，但是没那次大，我怀疑是不是什么东西又进去了，然后最近他又没有了，这声音。你是不是衣服上的纽扣这个发生的声音啊？这纽扣声音我能听得出来，它是外边撞击的声音，就夸夸夸。它那个里边确实就刮的那种，就像咱们捏砸，然后咔吱吱咔吱吱那种声音。它指定是跟我上次我说他取出里边刮那个东西一样。他说的，你看你这个东西，里边如果再不弄，把里边底下就是拧的那个东西，那个牙盘都要刮秃了。他这取出来之后。但是最近你看你来吧，他又没这种声音了。那今天有没有洗过衣服啊？今天没有，昨天洗了。昨天有声音吗？昨天没有。昨天也没有。他在这个就是弄好了以后，他就之前能有2、3个月左右吧，他就是时而重时而轻，然后到现在呢，他就不明显了。对。不知道那个东西是刮出去了，还是刮到缝里塌下来？还是有可能排水排掉了，是吧？让它吃下脱水啊。没有单独脱水吗？
他得调，他得调那个程序。其实我也不咋太熟，然后我上次就是那个看那个师傅来，他弄的老快了。得先调设置，专门调脱水，然后我看他弄得了快了，弄几遍，我在旁边看着，我觉得是那么回事儿，我也弄2回，好像弄了。常用自编程序。你就用那个常用就行，常用完，然后把这程序调到脱水，再按一下设置，然后再按开启。好像是他就是那个程序吧。每次我也没太形成规律，我看他弄的，他也没告诉我，也记不住，但是我就照他那样弄一回，好像有一回我弄成功了，就甩水，要不然他就从头来。自编程序按到脱水，然后再按一下设置，再按启动。对呀。按完设置，按那个开始。他是我也不懂，他这个是不是这个洗的程序不完事儿？洗的程序不完事儿了是？我好像上次我弄那个自编，他也没搞成，你就用那个常用，不行你就用那个常用，然后你就调脱水再设置一下，脱完水那个档位再设置一下，按设置，然后再按开启，完等一会儿，再等一会儿，好像能有3秒钟左右吧，他才开始那个，他开始实行，你稍微等一会儿。开始我也以为他按完了马上就操作，他要等一会儿。脱了哈，你是怎么弄的？要调到自编。调自编，你调的自编啊。自编，然后你定几分钟啊？自己定啊，还是？对，自己调。你要把洗涤、漂洗这些时间全部都弄成没有，然后才能让它的功能失效。哦。你说的那个就是那热水器。你说的那个500-600块钱，我在哪就是能买到？这个大一点的电器店都有。你说的那个是是不是像他说的那叫什么双孔？叫双什么玩意儿？就是防电的那种，安全的。对。那都是。你这个没有啊？上面写着安全隔离电箱，但是我没看到，它可能做在在里面。搁里边吧。对，这两个。里边是说什么磁芯的？这2个都是搪瓷。啊，对，你说的那种是不是都带这些的？啊，对。我买什么牌的好呢？这样买，但是你买品牌的话，可能价格不止的啊。那是肯定的，那最贱的都得1000多，1400-500块钱的。对的。但是我说你像我住这房子，我说那个我弟用的物美价廉，用的那个安全就行了，他也不管我。我要给他。要么你就是洗的时候把电源拔掉呗，这个是最安全的。是吧？断电了嘛。断电，然后还能加温了吗？断电肯定不能加温，你洗的时候拔掉嘛，不洗的时候再插上嘛。啊。
把水加热了，你说那意思，然后洗的时候扒下来。对的。那样比较安全点。这个是最安全的做法。你就薅那个呗。对，关电源。或者关那个小开关啊。对。你看我现在就这种状态，还能凑硬阶段。尽量早点换掉，因为你内胆已经漏水了呀。这个安全的问题，这个是涉及到安全的。我是说那意思，我就是4月1号左右我去上海去一趟，办点事儿。然后我说那意思。可以，反正你这2天用的话，你把电拔掉吧。是吧？但是你说的我理解，我不想烫，我就想就是换，我就是因为我要是没有事儿的话，我马上我就得换，不想那个这个开不了玩笑，这个东西对的。这个脱水也没声音，也是正常的呀。脱水这个声音，对，就这声音都正常是吧？对，对的。一来也得吓的。没毛病，有可能你有什么东西排水排掉了。你说的那个我承认，可能是它是排出去了。有时候有硬币啊什么东西的在这里面。上一次我有一个纽扣掉了，是大，它就在那底部，但是它没掉下去，它就在放上面要捡上来了。我就想象可能兜子里要有细微的别针之类的，它肯定会漏下去。对。但是有的时候。歪打正着的，先冲下去了，是吧？这个是正常的。是正常的。那看来这个我还能凑用一下，是吧？那能凑我先用啊，那不应的时候我再。对，有声音的时候，然后你再说，因为这个异响啊，这个东西一定要找到声音的来源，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对，你要不然你不能。要不然你夸夸一顿拆，到最后发现没有什么东西。没有那个必要啊，对，是吧？